大家好，我是武一张鹏。今天我们来讲拍拉虚的拍肘窝。心肺有邪呢，沉于两肘窝。拍肘窝这个位置呢，它是有很多好处的。肘窝这里呢，也是我们手臂上的一个大关节，肘关节，然后这样去活动。活动以后呢，你就知道你这个窝在哪里。拍肘窝呢，先拍左边，再拍右边。拍多少呢？你平时保养呢，拍个49次就可以，每天要坚持做一遍，然后可以拍100到300次，这都属于保养的。那你要说我想调一调呢，比如咳嗽或者是不舒服的想调一调，那就要300次往上走，你可以拍多一点。甚至特别严重的拍肘窝，我们就一下子拍个15到20分钟。有的人这个地方拍出来全部都是黑色的、紫色的那个痘痘，全消了以后呢，这个嗓子不舒服的就会非常好。这就是说，它把我们的唇的这些毒啊、邪气都给它排出来。好，这是拍肘窝的，给大家讲一下你怎么用。那我们主要还给大家讲平常的保健，因为我建议大家每天做49次或者做100次，不需要多，需要的是你坚持能做多长时间，是吧？坚持的时间越长越好，坚持1年2年，有的人跟着我都练了7年8年，这个下来以后呢，收获是非常大的。好，把手伸开，先拍你的左侧的肘窝，好，这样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，这样拍的时候呢，你可以用你的实掌也可以，空心掌也可以，自己想，你用哪一个舒服你就用哪一个。刚开始你的力度可能轻，有轻到重，自己去定。伸直，拍完这个要换右边，拍完了又换右边，这样一样的。实掌或者空心掌都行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的拍肘窝。下面呢，我喊着口令，带领大家练习一遍拍肘窝。拍肘窝，口令版，预备，手伸出来，拍左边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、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40、41、42、43、44、45、46、47、48、49。好，来右边伸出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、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40、41、42、43、44、45、46、47、48、49。好，这就是我们的拍肘窝。大家可以看完了以后呢，每天跟着我的口令练习一遍，坚持去做，那你的收获呢会越来越大。这节课呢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。想学习更多的养生运动，点击左上角关注我，下期见，谢谢。